意，我说喝太多一下身体不喝一下心理，说不会喝的就别了，我不想听你的这种质疑，怎么可能不再酒，喝醉的不熟都变成了老朋友，所以我告诉你现在就是要买一根烟，然后不可避免当然来一根烟，我劝你去喝酒别喝太狂，否则你可能会有无理的要求，你会 yes、啊、喝酒了喝酒了喝酒了，给我举起来那杯酒了，留下每次空瓶摆在房间的角落，没有文字的日记，能不能高低不在于酒精，在于人与人的感情，再到晚我们一起喝酒了，喝酒了，喝酒了。